要开口了。OK。哇，哎呦，对。哎呦，慢点手。看，我的手不方便让闺女把它打开。好，好，谢谢。不用客气。来。冰糖雪梨味儿的，咕咚咕咚，好喝。冰红茶味儿的，柠檬味的，但是我更偏向于那个冰糖雪梨味儿的酸梅汤，酸吗？有点糊味儿。糊。是蜜桃的，清新的。下面这个冰糖雪梨的。冰茶，都拿过来。